刚来看台北市环保局一个姓张的员工行底路死亡，家属是指控讲，伊伫咧工课上有受到霸凌，压力受过大，同事嘛唔愿甲斗相共。环保局已经证实，正前有先甲调整工课，嘛有一直个关心，这表现是拢真正常，对意外嘛表示遗憾，会赶紧来查明代志的详细。他真的很害怕失业。 他很害怕，又很想做好这份工作，可是又无能为力，没有人愿意帮助。我觉得我没有办法原谅这些人。心爱的亲人过身去，家属真愤慨，以悲伤的心情出现伫殡仪馆上演，控诉小弟工作上面对真大压力，找同事斗相共，线外来工课场的领导力，才会死心兼断念。 伫初五透早，行底路对新北路州的徛家跳楼。之前还好好的，就是最近因为换了这个工作，然后衔接上面没有人教，班长也不会，然后问这个也不太愿意理，这个也是推脱，还在背后。 死者在生伫台北市环保局食头路，已经做至少10多年。本来是担任驾驶，因为健康的问题，今年转调来勤。不过，伊的家属指控讲，工作的交接无落实，伫新的工课拄着困难，找同事甲主管协助，煞无结果，压力互伊喘袂过气，心脏搁抽喘。当发生悲剧，敢若希望真相会当查明。 这一阵子因为交接的问题，所以让他可能就比较没有办法适应。但我们同仁都有尽力的去协助他，可是他并没有提到有任何霸凌的状态。他平常跟同事相处也都是 OK 的。台北市环保局回应讲，死者伫北投区清洁队工作，调整设定的职务了后，有继续关怀，一直到初三的表现拢真正常，无反映过问题，互动也无奇怪。对事件发生表示遗憾，已经动手调查，敢有涉嫌到工课场的霸凌，佮有专案详细的死因，有关爱等待检警调查厘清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